好山好水的碧潭，到了假日人潮相当多。现在为了防止人挤人造成防疫的破口，新北市祭出了人流管制措施。五一连假要到了，各地方政府都绷紧神经防疫。新北市超前部署，针对碧潭、猴洞、十分瀑布等5大风景区，定出人数上限，一旦超过就要管制。如果硬闯，最高可以罚10万元。但是开放式的风景区该怎么管？那这是我们的就是现在的这个碧潭的广场。网站一点就能看见风景区的监视器画面。新北关旅局将即时影像上传，让民众事先查看人潮状况，人数太多就会及时发出警讯，要民众不要再前往。还是要控制一下，不要把疫情扩大了。因为疫情大的话，对台湾都不好。我觉得你到了现场看到人太多，可以离开，不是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吗？因为的确我已经有朋友就是到现场，然后看到人太多，他就直接就离开了，就没有去玩。那换一个地方嘛，反正台湾可以玩的地方这么多。那么人数该怎么算？是否和警察局合作？附近停车场只要停到50%就禁止进入，如果人数还在增加，就会关闭风景区的出入口。我们有游客中心，也有这个警察单位的交控中心会掌控好，及时会回传给我们的观光旅游局，回传给我们的市民。它是多个影像所组成的，所以请大家安心，我们会把各地方的交通要道以及进出口把人潮掌控好。民众吃饱饭聊天也都戴着口罩，即使疫情影响人潮变少了，附近商家还是做足防疫措施。就是我们一定会用梅花座的方式，中间一定会空一桌，让客人之间有距离。对，然后包含这个结账啊，或是排队，就是有需要人与人接触的地方，都会给他们进行那个社交距离。户外走走放松身心，但可千万别人挤人，保护好自己也是保护他人。大新闻随陈邓英中台北报道。